大家好，我叫古丽拉莱伊亚，我在微笑上学，现在给你们介绍一下我的家人。这是我的妈妈，她是一名教师，她叫吉尼梯布。你们听到音乐声了吗？我现在给你们看一下我们家的两个音乐家。是我的爸爸，他叫伊莲，他是一个社区干部。他平时在家里就教我妹妹弹钢琴，特别可爱的妹妹，你们看，特别胖嘟嘟的，特别可爱。他在四年级上学，他现在在练钢琴。现在一家人要去吃饭了，现在要去卡扎恩奇那边的海莱姆巴格餐厅去吃饭。我们现在进来了餐厅，我一进来就可以闻得到这个火锅的味道。那我们的菜都上齐了，我们要开动了。我们一家人都特别爱吃辣，然后我们都点的是麻辣锅。看，我爸爸都给我妹妹夹菜的呢。这就是我们音乐达人一家人幸福的生活。来，家人们，给他们打个招呼。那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